百变小厨房，不负好时光。大家好，这里是百变小厨房。山药是我们餐桌上非常常见的食物，不管是炖山药，还是炒山药，还是做成山药泥等小甜品，都很美味，大人小孩都特别喜欢吃。而我们经常见到的山药有两种，一种是比较粗、比较脆的那种脆山药，而一种是我现在所用到的这种，它是比较细，是一种比较软糯的这种绵山药。我们将山药表面的泥土清洗干净后，用刮皮刀将它的外皮削去。对于山药过敏的朋友，我们可以戴上一个一次性手套，这样呢，在刮皮的过程中，手都不会沾到山药，那么就不会引起过敏啦。削好后，我们将山药切成薄片。那么山药一般分为两种，有一种比较脆的，有一种是我现在用到的这种比较绵软的。那么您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选择自己所喜欢的类型。全部切好后收入碗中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雪梨，加入少许的水，把雪梨的表面打湿，用盐将雪梨进行搓洗。梨皮里面的营养物质也非常的多，所以我们在吃梨的时候，最好是连外皮一起食用。搓洗干净后，我们现在加入大量的清水，将雪梨皮表面的残留的食盐冲洗干净。然后将雪梨放到流动清水下面冲洗一下。像这个样子呢，梨就已经完全被清洗干净了。那么这里对于不爱吃梨皮，觉得梨皮口感不好的朋友，也可以将梨皮去掉。但是呢，最好是连皮一起食用。接着将梨切成比较厚一点的片儿。再切成细条。改刀切成大一点的丁。切好后收入碗中。然后将雪梨还有我们的山药倒入到砂锅里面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用勺子搅拌2下，把它搅拌均匀。盖上锅盖，大火煮开后再煮10分钟。接下来的时间再准备1小把枸杞，加少量的水将枸杞润湿，再加一点面粉，将枸杞进行抓洗。抓洗好后，再往里面加入大量的清水，将枸杞表面的面粉冲洗干净。我们加面粉来清洗枸杞，是因为枸杞表面有许多的褶子，里面呢有很多的脏东西。那么我们在用面粉来清洗的时候，就可以很容易的将枸杞清洗干净。捞入另一只碗里面，再加入清水，将它清洗干净。洗干净的枸杞捞入小碗中备用。这个时候锅里面的雪梨还有我们的山药已经炖煮好了，可以看到汤色呢也已经变得非常的浓稠。现在往里面加入1把冰糖，把枸杞也加进来，然后用勺子搅拌2下。接着盖上锅盖，再煮5分钟，把冰糖煮至完全融化。接着揭开盖子，搅拌2下，那么我们的冰糖、山药、雪梨、枸杞汤就熬煮好了。
煮好之后，我们现在将它趁热盛入碗中。这样一道既好看又营养美味的山药雪梨枸杞汤就熬煮好啦。我们加了冰糖，喝起来呢略带一点点冰糖雪梨的味道，但是呢还透着一点枸杞还有山药的味道，并且这样煮出来的山药雪梨里面的山药已经煮得特别的软绵，我们可以连里面所有的食材一起食用掉，非常的好吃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已经看到这里了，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那么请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一次点赞和支持都是我最大的前进动力，感谢您的关注和支持。喜欢的朋友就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。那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先到这里了，感谢您收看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，拜拜。